假如你给他等号，他一定不会想等哈。OK， 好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当然回来就是性别是一，我好像性别是一，好像不对啊，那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你可以分两阶段来做啦。好像有些同学啊，你一次没办法做到位，没关系，你分两次做也没关系，你可以再把程式再把这个公式剪下来，做什么呢？再插入一下函数，那这个时候需要一个逻辑嘛，所以就切到逻辑里面的 if， 那把刚刚的公式贴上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、哦、如果等于一的话，大家特别注意哦，这样就不对了嘛，前后双引号，这样就 OK 了、哦、但是、哦欸、就有同学问说，老师可是、哦嗯、我如果我不要，我还是要打一，那我也没有方法可以把前面本来是文字，把它转换为数字呢？有一个函数，它专门就做这件事。什么函数呢？啊 ？number 不对，没有哎 ，number 好像没不对，好，不知道各位有用过哈，叫 value， 哎 value 的意思就是说哈，哎 v value v a l u e 这个函数哈，恐怕用到的机会其实也还算，我觉得还好了哈。但是如果将来你需要怎么样，你需要就是说，它给你的是文字。但是你后面要比的是数字，那这样没有办法比啊，怎么办？你就先用 value 把它包起来之后，它就会先帮你把它转换成数字再来比，那就会是正确的。好、哦、，OK， 应该懂那个意思吧？哈、哦，所以哈、哦、特别重要 value 意思就是说，我如果今天哈、哦、我不要在后面加双引号的话，那我就在前面加 value。哦，应该懂那个意思啊，这很重要，因为那个你的资料形态不对的话，哈、哦。那你以后怎么比都不会正确，所以很多人哎奇怪，莫名其妙，我的逻辑都对，为什么结果都不对呢？就是卡在资料形态观念不正确。其实有很多人观念是不太正确的，文字跟数字一定是不一样的、哦、所以你要一个转换哦。所以如果你将来要把数这个文字转换成数字就 value 了哈、哦，那倒过来怎么办？如果你今天要把数字转换为文字的话。就是 text，T-E-X-T，text 啊，所以这两个就反正转过来转过去啊，有概念就可以了哈、哦，这很重要。如果你没有概念的话，以后哈、哦、就会遇到问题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就输入一个男哦，反之的话就女。那、啊、因为你输入男哈、哦，它会自动帮你加什么？加那个双引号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文字嘛，女。那、啊、你不用打没关系啦，你把它移开嘛，它自动会帮你加上去，按个确定。这个时候的话呢哈。哦哎，这个时候往下填满，那应该就是正确的。那这个我有加一个 value 了，但你将来如果你不加 value， 就是后面加什么？加那个双引号，好、哦，加一个双引号。但如果你现在加双引号，一定是错的，所以怎么办？外面再包一个 test 就好了，哦。不过，对啊，不过有些人就是会故意把事情搞得很复杂了哈、哦，因为他会要可能像我很资深嘛，我要表现我很资深。哦、我就要让、菜鸟一看，哇，好厉害，这什么我看不懂、哦、其实它没什么啦，就是让你看不懂，不然你一下就学会的话，你很快就超过我了，我就没工作了嘛、哦、OK， 我们开玩笑的、哦、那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这个我想应该会吧，如果你再包一个 test 了、哦、也不用，就是说包个 test 之后它就自动怎么样再帮你转换为那个文字了、哦啊、不过这个地方的话就是包在外面一层，哇，好复杂，好了，算了哈、哦，大概就这样 ，OK， 打勾应该没有问题了，哦 ，OK， 哎，是不是少一个什么 ？value， test， 刮胡，test 这个外面 ，mid， 这个可以这样了哈、哦，你把它点进来，啊，对 ，format test， 格式的话，哎，是不是再把它改成这个再看看好了。test 哈、哦，要需要一个 format test 啦，所以我就补一个零就可以了。哦，其实后面再多一个参数，因为第二个参数一定要有，所以就补一个双引号零再双引号，哦，然后再来比就可以了。哦，不过这个只是补充啦，但实际上你不要这样做啦，这样做实际上有点绕了一大圈哈。哦好，那所以等一下我们那个 IEPT 加有概念之后的话，你就回到那个综合练习
试试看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呢，希望哦，可以把后面这个公式给一次做到位的话，要该怎么做哦？